常有人打电话问我，换一个热水炉大概要多少钱？我的回答是很难讲，因为热水炉分太多种类了，请细听。热水炉首先分为6种：烧柴油的、烧丙烷的、烧天然气的、电加热的、压缩机热交换的以及非直热的。家用热水炉几乎被 Ring 品牌垄断，其价格实惠，在五金店很容易买到，市场保有量惊人。如果想买质量好一点的，那么可以选择 John Wood 以及 Bradford White， 价格也能贵个30%左右。商用的则更主要选用 A.O. Smith 品牌。热水炉漏水是一个非常常见的问题，不必大惊小怪。一般来讲，其使用寿命在6到9年之间，需要定期更换。在更换热水炉的时候，可以根据当前家庭实际用水量来选择符合实际需求的热水炉容量，越大的热水炉越贵。一般来讲，热水炉常用的是40加仑，即151升，适合3人。小家庭，如果是大家庭或者有租客的话，至少安装50加仑。热水炉需要年度维护吗？需要年度清洗内胆底部，检查各处漏水，检测安全阀，更换阳极棒，检查排水管。